榴莲怎么挑？很多人嫌弃榴莲的味道太过浓烈，但是有些人却觉得榴莲味道香甜浓郁，非常的好吃。我们都希望买到的榴莲又甜又饱满。其实挑选榴莲是有窍门的，只要掌握三大技巧，挑选出来的榴莲看颜色了，要挑选偏黄色的更成熟，而不是偏绿色的。外形要挑选比较圆润饱满的，而不要挑一边大一边小的榴莲。二，闻，成熟的榴莲会有一个裂口，可以从裂口处闻一下，是否非常的浓郁香甜。如果味道偏捏榴莲外皮的刺，如果是软软的，甚至可以捏弯，说明这个榴莲是比较成熟的，果实也是非常肥厚的。如果刺是很生硬的，刺和刺的距离比较宽，说明这个榴莲不是太成熟，肉也不是很多。